是阿雅，这期视频教材我们讲解这款猫爪手套。针的话我们这样去拿，线的话呢，正确的拿线方法是在小拇指上绕一圈，食指带过，用中指和大拇指捏紧交接的部位，捏紧这里，这条线一定要保证是直的状态，不能太松散，也不能过于太紧，不能过于太松，一定要是直且放松的状态，这样我们在编织的过程中钩针就不会容易将线带散。这样拿好钩针，这样钩针在线的下方，用钩针打结的话就是钩针在线的下方，然后这样绕一圈，慢一点绕一圈，记住这条线是放松的，这样它又看一下，这钩针可以自由的穿梭，说明这条线是松的且直的状态，这个状态是最好的，就算手拿下来没有关系。我们捏紧交接的部位，钩针这样绕一圈线，钩头朝下，看到这个线就在钩针的下方，我们朝下将它拉出来，记住这条线是直的状态，这样钩针就不会将线带散。勾完之后拉紧线圈，这是钩针起针的方法，如果新手学习几遍学习不会的话，我们换另外一种起针方法，线头在上，然后这样绕一圈，将线头拉出，这个就是正常手打活结的方法。拉出之后钩针穿入到这个活结里，将活结调小，但是这里的接头要拉紧，就是拉这条线，将这里打结的部位拉紧，然后再拉这条长的线，将活结调小，大小呢是比钩针稍微大一点点，这样我们钩针可以自由来回穿梭，是最好的。记住在编织的时候，大拇指和中指一定要捏住我们编织的部位。钩13个锁针，锁针的编织方法呢，钩针这样绕一圈线，钩头朝下，将线拉出后方这个线圈，记住前面的线不能这样松，松掉它就线圈跑掉了，一定要将它保证是直的状态，钩针朝下将它拉出来，不能过于太紧，太紧的话你这条线是拉不过去的，所以要是直的，钩针完全将它勾住之后直接拉过来，这样就是一个锁针。锁针编织完之后，大家可以看到这里会有一个 V， 这个 V 代表的就是第一针。那第一针呢，我们新手需要用加油扣做量标记，可以在左侧做标记，左侧的这一条线挂上，也可以在右侧的这条线挂上，我们挂在右侧，右侧的一条线上挂住，这个小 V 就是在这个变钩针上这个线圈下方，看这里会形成一个 V， 有两条线，这个接头不算，我们挂在右侧一条线上。第一个锁针编织完成，开始继续编织第二针锁针，钩针这样绕一圈线，这里的线保证是直的状态，钩头朝下，将线拉出后方的线圈，慢慢拉出。好，拉出之后会发现刚刚我们这是第一针，这是第二个辫子针，又会形成一个 V。 好，继续钩针绕一圈线，钩头朝下，将线拉过后方的线圈，这里线不能拉得特别紧，直接拉过就可以了。第三个辫子针就完成，这里是第一针、第二针、第三针。好，继续钩针绕一圈线，钩头朝下，将线拉出，第四针完成。那钩针上这个线圈要保持多大呢？如果说大家拉不出来，这种情况就是说明你钩针上这个线圈是特别紧的，这里带的太死了，带的太紧，所以它就拉不出来。我们钩针适当的稍微上提一点点，钩针上这个线圈一定要比钩针粗一点点，这样我们才能正常的将线挂出，挂线拉出，看很正常，就将它拉过来了，新手需要多练习挂线拉出。好，完成之后呢，大家可以数一下，从加扣这里1 2 3 4 5 6，这里已经勾了6个锁针，我们继续编织7 8 9 10 11 12 13针。我们13针编织完成之后呢，我们需要拿出记号扣，在第12针，这是第13针锁针，在第12针这里右侧做一个标记，右侧哈，做个标记。这里新手要注意的是，扣记号扣的位置是第一个锁针上和第12个锁针上，第13个锁针不代表针数。那这里我们起13针编织出来的高度是这样子的高度，如果说大家觉得太短的话，可以起14针或者15针都可以。但是前提是你需要会编织的情况下再去加针，你不会编织的情况下就按照我视频中讲解的针数去编织就可以了。好，然后我们倒回到第二针开始进行编织短针，那这里的短针数量呢是10个短针，钩针我们需要从扣记号扣这个上面，这个上面这一条线，这个辫子里穿入，钩针从这一条线里面穿入。好，穿入之后钩针将线挂住，这样绕一圈线挂住，拉出，拉出之后适当上提一点点，将线圈拉大，这个钩针上的线圈必须比钩针大一点，
然后我们再继续编织，钩针上有两个线圈，使钩针绕圈线，钩头朝下，这里一定要拉直，一次性拉过这两个线圈。那我们第一个短针就编织结束。第一个短针编织结束之后呢，上方会有一个 V， 在这里，就是在钩针上线圈的下方，这里会有一个 V， 很明显，我们记号扣需要扣在这一整个 V 的下方，也就是我针穿入的位置。我们可以拿出记号扣，扣在这里。好，这是第一针的位置，做上标记。新手第一针、最后一针都要做标记。好，第一针完成之后，接下来我们这一针勾完，我们在下一个这个 V 上方这一条线上入针，钩针穿入进去，然后钩针挂线，将它带出。带出之后，钩针适当上提一点点，将线圈拉大一点，然后钩针再次绕线，钩头朝下，这里一定要是紧直且紧的状态，然后将它拉出来。好，我们第二个短针结束，这上方又会形成第二个辫子针。好，一二，这里我们就勾了两个短针。再讲解一次短针的编织方法。我们这一针勾完，在接下来的下一个针目，挑上面这一条线入针，钩针挂线拉出，适当上提，将线圈拉大一点，再次绕线，钩头朝下，一次性拉过这两个线圈，这就是短针的编织方法。新手需要重复反复练习几遍、几十遍不等，直到你熟练掌握短针的编织方法为止。只有刚开始会比较复杂一点，后面你慢慢编织熟练之后，不管编织任何的针法都会变得很轻松。新手千万不要练习几遍或者说练习几十遍学不会之后就直接放弃了，一定要坚持下来，大概练习一天或者两天的时间，然后你就会发现你有长进，原来短针就是这么简单。好，我们勾完之后呢，在下一个针目里，也就是下一个这个辫子挑完，在它旁边这个辫子上挑一条线入针，挂线拉出提高。你看我这里是八股线，看我这里线也是松散的，但是我在勾的过程中是不会将线挂散，因为我钩针是将它整个挂住拉出来的，不会带到任何的线，这就是要让大家熟练编织多练习的原因。看还是很正常的编织出来的短针。好，按照这个方法我们一直编织到记号扣的前一个辫子针，一共是11个短针，在每个辫子上挑一条线入针，勾短针。大家可以看前面几针短针慢动作演示，如果说不会的话，刚开始勾勾拆拆是很正常的。那我们刚开始勾勾拆拆的一点线呢，大家就不要重复用了，可以去重复练习，但是最后我们在钩织的时候呢，就不要用我们勾勾拆拆的这一点线了哈，因为一整团线它是足以勾两一双手套，然后还会多一点线的，所以大家这个是可以浪费的。然后我们勾完十一针之后，大家记得数一下，从记号扣至上方这个 V， 这里从第一针、第二针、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刚好是11个，就是对的。那十一个编织完之后呢，我们还剩下最后一个，也就是扣记号扣的这个针目，还有一针。那我们在也是在它这个上面这里入针，入针之后呢，我们在这个相同的这一针里，我们需要勾出三个短针，先挂线拉出勾一个短针，再次入针，挂线拉出。勾第二个短针，然后可以取下这里的记号扣，再次入针。再次入针的时候呢，我们正常的是这样子去勾的，在勾第三针的时候，它这里拐角已经形成了弧度，所以我们要反到这一边来，将这条线放在右侧，然后勾短针，这是第三个短针。好，勾完之后呢，我们接下来勾到最后一个扣记号扣的这个针目里，我们需要勾11个短针，它是对称的。首先呢，我们要找到下一个针目，下个针目在哪里？一二三，在第四个，我们往回数这上方的 V， 一二三四，在第四个 V 的，这样，这是第四个 V， 在它的正下方这里，就是我们下一针入针的位置，也就是这个位置，看一下，就是上一圈，就是在勾这个短针同一个针目里入针。我们这里呢不需要去挑上方的一条辫子了，我们直接在上面这里入针就可以了。这里我们在勾这十一针短针的时候，每一个针目入针的位置对应的就是这半边入针的位置，是相同的，一对一进行编织十一个短针。很明显大家可以用针这样插一下，在短针的正下方这里会有一个缝隙，很好找的缝隙，每一针下方都有一个缝隙，所以我们对应着勾十一个短针。一二三，在第四个正对应的下方这个 V 里勾一个短针。这里在勾的时候呢，我们挂线拉出之后，我们可以将这条线放在
针和线的中间，这样起到藏线的作用，最后我们就不需要去藏线了。放在这个中间，然后挂线拉出。好，这样看一下这条线就被压住了。我们继续，在下一个针目里，也就是它旁边，它中间会隔着一条线。这一针勾好之后，在它旁边一点点这里钩针穿入进去，就是下一针的位置，很好找。看一下，拉大之后中间会有个大的缝隙，然后这正对应着这边的短针。入针之后挂线拉出，上提一点点，挂线一次带过。继续在下一个针目里，在它旁边一点，这里钩针穿入，穿入之后这条线控制在钩针的上方勒住，就叫藏线。正常的挂线拉出，绕线一次带过，这样我们这条线会一直压在我们钩的短针的下方，这样藏住。继续在它旁边这一点点划过去入针，挂线拉出，钩短针，继续。这里如果说大家第一次编织没有编织明白，重复多编织几次。然后再下一个针目入针钩，边钩大家需要边数是否是刚好11针。钩到记号扣的前一针，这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一十八十九二十二一二二三二四，一共有24针。那在记号扣的这个里面，我们还需要钩一个短针，可以取下记号扣。但是你要记住位置是在这条线的这个位置，然后刚好入针位置呢是在这条线的下方，这里就在这里钩第一个短针的这个大洞里入针，钩第25针短针。好，钩完之后呢，第一排我们就结束了。中间的这个位置，这里第一排就结束了。我们要编织第二圈。首先，第二圈可以看一下图解，我们要起立一个锁针，然后反转编织。首先呢，起立锁针是怎么起立？钩针就是挂线拉出来，就跟起针一样，钩一个辫子针。但是这个辫子针不算针数，刚刚我们钩的这个不算针数的，这是起立针，不算针数，只算高度。我们起立完之后呢，反转在记号扣这个位置钩短针，记号扣这里才是第一针入针位置。这里开始，我们每一圈入针呢，都是在一整个 V 的下方，钩针穿入进去，就是每一针针目的位置。入针之后，正常的钩一针短针，短针钩完之后呢，这里是第一针的位置。新手一定要用记号扣在这里做个标记，扣上钩针上这个线下方的 V 就是第一针，扣好做标记。第一针完成之后，紧接着我们在每一个针目里，也就是在每一个 V 的下方钩针穿入就可以了。我们需要钩11个短针，一对一进行编织。然后这针钩完，再下一针，一个 V 的下方穿入，挂线拉出。钩完之后，在它旁边入针之后，钩针上是有两条线，一个 V 就是对的。第三针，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好，我们开始了11针完成之后呢，我们到了中间这里，之前上一圈我们是勾了3个短针，这里呢是加针区域。我们在这3个短针里面，每一个针目里勾出来2个短针，这叫3针短针加针。好，我们从下一针开始，十一针短针结束之后，从下一针这里入针。在这个针目里，我们勾出来2个短针，一个勾完一个之后，再次从这个针目里穿入，挂线拉出，勾第二个短针，同一个针目里勾出2个短针，叫加针。然后我们在下一个针目里入针，这里拐角入针，大家记得这样翻过来看一下，钩针穿入之后是不是有两条线在上方？然后先勾一个短针，再次穿入，勾第二个短针，然后再下一针，一二，我们已经勾了2个加针，再下一针。穿入，记得反过来看一下啊，不要只挑一条线了。穿入之后一定是两条线的下方，一个短针再次穿入，2个短针。好，这里完成之后呢，我们接下来勾到记号扣这里，一共是一对一进行编织11个短针。那这一圈结束，一共是
28针就是对的。每圈勾完之后，大家记得数一下针目，如果针目错掉的话呢，就很容易对不上号，因为毕竟这个织物我们需要编织4天。如果说错了一针两针，可能不是太明显的话，但是也不会太好看，所以一定要数一下，一针对一针，将这11针编织完成。好，第11针就是我们扣加扣这个位置，取下加扣，然后在第11针这里勾上一个短针，勾好之后呢，再记得最后一针这里用加号扣这样轻轻的挂上。然后呢，我们需要开始编织第3圈，第三圈依旧是要勾一个锁针，起立针作为高度，钩针挂线拉出之后反转织物，然后呢在加号扣这里穿入，这是第一针的位置，取下加号扣。我们需要勾11个短针，跟上一圈一样，先在第一针这里勾一个短针。勾好之后用记号扣在这个第一针上方做个标记，扣好。然后接下来依旧是在一整个V的下方穿入，需要勾11个短针，这是第二针。3 4 5 6 7 8 9 10 11。好，完成之后呢，这前面的11针完成之后，我们要开始编织这个加针区域的。这个加针区域大家根据我说的去编织就可以了。首先我们在下一个针目里勾加针，也就是下个针目里勾2个短针出来，同一针目里勾2个短针。好，加针完成，在下一个针目里勾1个短针，就勾1针。然后接下来的2个针目里，在每个针目里勾2个短针出来，勾加针。好，第一个加针完成，在下一个针目是加针，第二个加针也完成。好，下一个针目勾1个短针，再下一个针目勾加针，同一针目里勾出2个短针，这里拐角部分我们就编织完成。图解上这里都是有讲解，然后对应的符号上面是什么意思，这上方也有讲解，所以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下，可以按照自己能看得懂的方式去记录就好。这中间完成之后，最后还剩下11短针需要进行编织，勾完这一整圈是32针。在下一针里勾短针，1 2 3，一针对一针勾11针。最后一针就是扣加扣的位置，需要取下来进行编织，方便一点。然后这里勾完了，刚好11针短针就编织结束了。我们从第一针扣加扣的位置，第一针这个 V 1 2 3 4 5，这样数数到最后一针这一圈，一共是32针，就是对的。那我们需要开始编织第4排。好，第四排开始之前，依旧是要勾一个锁针，挂线拉出作为它的高度，然后反转织物。这一排呢会有稍许变化，因为这一圈会涉及到的针法有中长针和长针，还有长针加针。好，这里首先我们需要在第一个针目里勾中长针，中长针就是比短针高一点点，它的编织方法不同。我们可以先取下记号扣，但是你要记住位置在哪里。取下记号扣之后，记住位置可以用大拇指贴住，然后勾针上，这样先绕一圈线。绕好线之后呢，从刚刚这个位置穿入，入针位置都相同。穿入之后将线挂住，拉出。拉出之后记得适当上提线圈，将钩针上的这个线圈适当上提。然后钩针上可以看到1 2 3，有3条线。钩针绕一圈线，钩头朝下，这里一定要是直的状态。然后一次性拉过这3个线圈。这里中长针就编织结束。我们需要在上方这个 V 里做记号扣。针目都是相同的，扣加扣的位置也是相同的。先勾8个中长针，那第一针中长针编织结束，我们在下一针目里继续勾中长针。再示范一下编织方法，钩针上先绕一圈线，绕的时候中指可以捏住这里，防止它变大变小或滑动。然后我们在针目里下个针目里入针，钩针上依旧是一个辫子2个线。入针之后挂线拉出，拉出之后记得稍微上提拉大一点点，然后这样钩针再次绕线，钩头朝下，这里一定要绷直，然后一次性拖过所有的线圈。上方会形成第二个辫子，那我们第二针中长针就编织结束。继续再讲解一次，钩针绕圈线，入针，挂线，拉出来，拉出之后适当上提，绕线，一次性穿过所有线圈。好，
新手在穿入的过程中很容易钩针这样挂到其他的线，大家记得一定要耐心，慢慢多尝试摸索几次，直到自己熟练掌握针法为止。三针中长针完成之后呢，我们接下来还需要再编织六个中长针，一共是八个中长针，每个针目里入针钩中长针。方法不会的话，大家看前三针的慢动作演示，然后继续练习到会为止。一二三四五六七，还剩一针。好，八针中长针编织结束之后，接下来我们需要钩四针长针。长针呢会比中长针再高一点点，所以它叫长针，但是编织方法不一样。首先我们钩针先绕一圈线，入针刮线拉出。好，适当上提，钩针上有三个线圈时，先绕线，钩针拖过前两个线圈，钩针上还有两个线圈，绕线一次穿过。这是长针的编织方法，编织完之后你会发现它比中长针高一点，就是对的。再讲解一次，钩针绕线，在针目入针，挂线拉出，适当上提，绕线拉过前两个线圈，绕线一次穿过。再示范一次，绕线入针，挂线拉出，适当上提，绕线拉过前两个线圈，绕线一次带过。好，这里呢我们就勾完三个长针了，还有一个长针，大家继续练习。我们勾完八个中长针，四个长针，然后接下来呢，中间的部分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就在这个八个针目里，我们每个针目里勾出两个长针。大家可以边勾边数，也可以先在针目上做个标记，数出第八个针目在哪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在第八针上可以扣个记号扣，或者你在第九针上扣上记号扣，这样你中间的针目呢都是。每个针目勾两个长针出来就可以了。好，钩针绕线，按照刚刚讲解的长针编织方法勾长针。勾完之后呢，再次绕线，在相同的针目里再次入针，勾一个长针。这第一个加针就完成了。接下来在下个针目里，一直到第八针，我们都是要勾两个长针加针，两个长针。好，第二个加针完成，继续在第三个针目里入针之后勾两个长针出来，第三个完成，第四针勾两个长针，第五针，第六针，七，这里八针长针加针就编织结束了，就有点像鞋底的形状就出来了。然后完成之后呢，我们要将接下来的针目勾完。接下来的针目呢，就是我们需要勾四个长针，八个中长针，因为它两边是对称的，这两边都是对称的勾的，所以规律也是一样的。好，在每个针目里都是只勾一个，现在先勾四个长针，一个针目里勾一针长针，勾四针。然后还有最后的八针，我们需要勾中长针。如果说你勾到后面只有七针，或者你勾到后面还有九针，那说明你勾错了，要拆掉，数一下上一圈的针数对不对。所以大家记得每一圈针数都要数一下，防止错误。最后一针就扣记号扣的位置，也是勾一个中长针出来。好，勾好之后可以在最后一针上做个标记，记得位置就不用标记，不记得的话做个记号扣。完成之后我们开始编织第五排，第五排也就是我们织物的最后一排，拿个小的，就这个大小就是正确的。然后它这个织物的最后一排呢，就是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里最后一排反面，这里比较清晰，就是我们要勾这个五个爪爪的这一排。勾完之后呢，这一半我们就编织完成了。我们是需要编织四片，需要编织四片，但是前片我们需要勾两个，后片我们需要勾两个。其实它编织规律只有一点点不同，唯一的不同就是这里，看一下前片是 13T， 后
最后是12T， 就是前面是13个中长针，到后面呢是变成12个中长针了。然后后片的话，前面是12个中长针，后面是13个中长针，其他中间全部都是完全一模一样的啊。因为我们是勾完织物之后是要将它对折放在，就是这样放在一起的，所以我们勾的时候呢，这边是这边或者这边两边的针数是不太一样的，所以大家一定要勾的时候做个标记。就像我这样，我这样的话呢，这个扣下扣的这一边是勾13个中长针的，这个是前片，然后这里呢从这里勾，这个是12个中长针的，但是勾到这边是13个中长针，所以我们要把箭腰扣扣在这一面。大家看一下正反面，正面的话呢，从中间这个线是在中间这根线是在反面的，然后正面这里是没有线的，所以这两个是反面。那看一下它的顺序不一样，前片和后片它顺序不一样，所以两片这边的长短是不一样的。我们需要将13针的和13针的这样对折在一起，里面是反面嘛，将反面对折在一起，这样这两面都是13针的，这两面都是12针中长针的，所以这样子它是可以的。那我们每一个呢都需要勾两片相同的，勾好之后用箭号扣扣上，就是这边是13针的，用箭号扣扣上，因为我们需要在13针这边需要预留大拇指的缝隙，这里大拇指的缝隙，然后12针的这边呢是直接是手背的这里。好，记住了哈，勾的时候做个标记，13针这里做个标记，勾完之后呢将这一套放在一边，然后再勾另外一套，然后另外一套呢是往这个方向，这一套是往这个方向就可以了。我们看一下最后一片，只有刚开始和结束针数不一样，其他中间这里是中间这里的编织方法是一模一样的，所以大家记住这边的针数。首先呢，我们需要先勾两片，这里是13个中长针的，勾针挂线拉出，然后反转之后呢，在最后一针这里勾中长针。那这里呢，我们需要一针对应一针勾13个中长针，这是第一针。那我们在第一针这个位置做个标记，这里就是13针的这个位置。好，然后继续勾两针，三，这里我是勾了13针，大家记住这13针呢我们是需要勾两片的，勾完两片之后再勾另外两片的时候呢，这里只勾12针就可以了啊，只勾12针，这边就变成13针了。好，然后我们看这边猫爪的编织方法，因为猫爪的编织方法规律完全一样，所以这一片讲完，其他的都需要大家自行编织了。然后我们这里 K 就代表空一针，我们勾完13个中长针之后，这里这一针下一个针目我们不勾，我们需要空一针，在下一个针目里再勾长针，在下下个针目里勾7个长针，勾针绕线，空一针不勾，在下个针目里入针，相同的针目里勾长针，一个长针，然后再次绕线，在相同的针目里再次入针，勾第二个长针。这里长针勾的时候，钩针适当上提高一点，然后这样子它的爪子就会长一点。三针都在同一个针目里勾，四针继续注意勾的时候，在挂线拉出的时候，这条线不要压在前面的长针上了，压上去的话就不太好看，所以我们是挨着的一针一针的勾。五针，六针，七针，这个针我使用的不是太习惯。好，七针，这个针的话是好几十块钱一个的，不适合新手哈。新手如果长期编织的话建议大家购买，不是长期编织不建议大家购买，因为太贵了。好，七针长针编织结束之后，我们还需要再空一针。那这里空一针呢，我们就不是很明显，因为我们七针比较宽，把下一个针目这里盖住了。大家把这个长针扒一下，可以看到这里还有一个锁针没有勾，这里就是空一针。空一针之后，我们在下一个针目这里找到空一针，找到下一个针目入针，勾短针。入针之后挂线拉出来，绕线一次带过。好，勾完一个短针之后呢，接下来我们空一针，一个短针，然后空一针，在下个针目里继续勾七个长针，绕线，空一针，下个针目里勾七个长针，同一个针目里勾出七针长针出来。
比安徒生家的王子和公主，的帷幕当在你的肉。看我们第二个爪爪形状就出来了，很明显。完成之后呢，我们依旧需要空一针，不勾，在下个针目里入针，勾一个短针。好，继续空一针不勾，在下个针目里勾七个长针。其实它编织规律就很简单，你按照你自己可以看得懂的方式记录在本本上，这样子你在勾下一个的时候呢，就不需要去看视频或者图解，因为每个人理解方式不一样，光看那个字符，如果你是新手，可能就是比较麻烦一点，就直接记录短针、长针、中长针、空一针，这样子记录就比较方便一点。好，七针勾好之后，记得扒一下，空一针不勾，在下一针里勾一个短针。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已经勾完一二三，还有最后一个。勾完短针之后，空一针不勾，在下一个针目里勾七个长针，最后一个爪子就编织完成了。好，完成之后呢，空一针不勾，空一针不勾之后，最后我们还因为这边我们说勾的是13针，那这里呢我们还剩下12针，就是对的，大家可以数一下，从交扣这里数2 4 6 8 10 12，刚好这里还有13针，但这边是需要空一针的，所以我们还需要勾12个中长针。那这边的手套我们编织的就是正确的，一边12个中长针，一边13个中长针，然后中间爪子的规律是完全一模一样就可以了，将接下来其他的针目编织完成。完成之后，在这个扣交扣最后一针这里取下记号扣，因为这一排不是很整齐就不太好看，所以我们要在这里勾一排短针会稍微好看一点。如果说你觉得这个织物，你可以对比一下你自己的手，这样子去对比，你觉得这个长度有点短的话呢，我们在这里依旧勾住长针就可以了啊。我这里勾的是短针，因为觉得短一点会比较好看一点，秀气一点，它长的话不太好看，就是看上去它的形状长一点的不太好看的，短一点的会好看一点，所以我勾的是短针。就是你想要长一点，你在这里在这一排你就勾长针，想要短一点直接勾短针，对比一下自己的手围。然后还有因为这个我们就已经定型了，就是这么宽，可以对比一下这里的手围宽度，看一下是否可以盖到大拇指和这个右侧这里，如果说可以的话，这个大小就是刚刚好差不多可以的，可以看一下这边差不多是可以的。如果说有一点点小露出来了，像这样我们有露出来一点点的话，可能就会有一点点小，那有一点点小怎么办呢？我们再接着反过来就勾一个锁针，勾一个锁针作为高度，然后再绕一圈，就是在每一个针目上都勾一个短针，这样它整体就会又宽一点了。而如果手实在是太胖嘟嘟的那种的话，就是再勾一排短针就可以了。然后这里我就不再讲了，因为这个是通用的手围，所以大家一般都是可以戴的，因为毕竟它是有一点弹性的，是有一点点弹性的，可以拉到，我可以用尺子给大家量一下，因为每个人手径不同，可能编织出来的尺寸也不同。你看我这个平铺大概10厘米左右，也就是相当于20厘米，然后加上一点点弹性的话，大概就是十几厘米到21-22厘米的手围，其实都是可以戴的，因为我这里还是有一点点宽度的，然后都是可以佩戴的。好，将这边勾完，这里勾完，在勾的时候大家可以在最后一针上，在这一圈的最后一针上做个标记，因为最后我们缝合的时候可能需要用到这个交扣，所以大家这个最后一针这里可以做一个标记。然后我们在这个相同的针目里，就是我们这个拐角相同的针目里，刚刚这个针目里再继续入针勾两个短针，或者你觉得短了就勾两个中长针，我这里就勾短针，一二勾两个短针。然后这一排呢大概需要勾12-13个短针，包括这两个短针在内。这个勾完之后，紧接着它没有具体的入针位置，但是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在它旁边这一点点这里入针就可以了，在每一排中间缝隙里入针勾一个短针，然后在这一针勾完之后，它相差一排在这个旁边再次入针再勾一个短针，再在它旁边这一排入针，再在这里入针，就是勾完之后在它旁边一点点就是我们需要入针的位置了，你不要离得很远，那就连接不上。看一下1 2 3 4 5 6了，然后中间就是第七针的位置，
中间可以，因为它中间有一点点往下凹，所以我们可以入针的时候挂线拉出，稍微上提，拉高一点点，这样它的短针就比较高。然后在它旁边入针，在旁边入针，就这样把这一圈勾完。勾到最后这里呢，就是我们第一针扣、第二扣这个下方，这个中长针的下方中间的这个洞里，我们勾两个短针，一、二，好，勾完之后，我们找到第一针的这个位置，我们引拔结束。引拔的方法就是在第一针扣、第二扣的这个位置钩针穿入进去，然后将线拉出来，拉出之后将第一个线圈直接拉过第二个线圈，这里就引拔针，引拔这里会形成一个辫子，这个辫子可以拉紧，就这样上提，就将它拉紧了。这里不是针数的，好，引拔就是。断线的勾剪断线勾针上提将线拉出来，然后在第二扣这里，刚刚我们引拔的位置反面穿入，将线拉到后面去。然后这边是十三针的，这边是十二针的，但是我们也有扣第二扣，我们怎么做标记呢？就是大家可以将这个线头，将这个线头就放在这边，或者重新拿一个线出来，重新剪断一条线，因为第二扣可能大家在勾的时候可能不太够，所以我们可以拿出另外一个颜色的线出来。这边因为我们勾的是十三针嘛，所以我们可以在这边做个记号，把这根线挂在这里就可以了，挂一根线做个记号。好，首尾的这个记号扣大家可以不用拿下来，因为我们最后缝合的时候要找到位置去缝合，可以放在这里。这边是十三针的，我们按照同样的刚刚同样的编织方法再编织一个，这边是十三针的。也就是这样子的，这两个是相同的，再编织一个十三针的。编织完了之后呢，我们就需要编织一个靠右侧是十三针的，编织两片，右侧是十三针的就可以了哈。这两片是一样的，然后这边还需要再编织一片。编织完了之后，最后我们缝合。缝合的时候呢，我们要找到正反面，有线头的这一面呢，中间有线头的这一面是反面，我们可以将中间的线藏起来。如果说大家在勾的时候没有藏线的话呢，我们可以如果这个线头在这里哈，没有勾的时候没有藏线，可以在这里用缝合针也好，用钩针也好都可以。先将线头比较短的情况下，我们就是先穿针再穿线，就这样挑针。挑完针之后，正面看不到针的情况下就是对的，正面如果说能看到针就要重新挑，再穿线，穿完线之后一次性拉过去，然后平拉一下，这里就是藏线的方法，将线剪断，中间的这条线就没有了。但是在剪断之前，你要记住这一面是反面，包括这里也是，你要记住，因为新手很容易不是很容易辨别正反面，所以你要记住。好，完成之后呢，将它两个对折起来，我们最后缝合哈，这里呢就是一套，我们就记住这边是十三的，然后记住了放在旁边，一定不要给它弄乱了。就是它几片都不一样，弄乱之后，回头你缝合的时候可能就会有歪斜的情况出现。啊，主体编织完成，然后我们需要编织这个配件。这个配件很简单，这个小圆球很简单。小圆球一双手套需要编织八个，我们需要拿出小圆球的线材出来。这里呢，我们用到的起针方法是环形起针，拿线方法是一样的，只不过我们需要用多余的线在中指上打一个线圈，然后用大拇指捏紧这个交接的部位，正常的去拿线就可以了。好，钩针也是相同的拿法，我们钩针从这个中间穿入进去，然后将线挂出来，钩针上有一个线圈，然后绕线挂过这个线圈，这个是起立针，不算针数。我们需要在中指上这个线圈里面勾六个短针，钩针从这个中间穿入，穿入的时候记住这两条线都在钩针的上方，钩针一定不要穿到线的中间去，一定要在正中间穿入，挂线拉出钩短针。勾完第一个短针之后，依旧是要用记号扣做好标记，这是第一针的位置，也是最后一针要结束的位置。继续勾第二针短针，第三针，每次入针的时候记住都是在两条线的下方哦。第四针，五六，好，六针完成之后我们取下中指，拉这条线可以收缩大小，所以我们在编织第二针第三针，如果说线圈变大的话，可以取下中指将这条线收缩一下，然后再继续编织。好，完成之后我们用力的拉紧中间的线圈，它这里就收拢在一起，收拢在一起之后呢，我们找到第一针的位置引拔结束，在第一针扣加扣的这个针目里入针，入针之后取下加扣方便编织，挂线拉出来，然后将第一个线圈直接拉过第二个线圈，这里会形成一个辫子。那这个辫子呢，我们就不需要拉太紧，因为拉太紧的话不是很好看，我们稍微拉一下就可以了，让它感觉就是有一个针目在这里。好，然后我们将线剪断，钩针上提，
上提之后呢，我们在刚刚反面结束引拔反面，将线挂到反面去，就这样挂过去。如果说大家不会挂的话呢，就利用缝合针穿下去也是可以的，这样调整一下这里的形状，让它好看一点啊。完成之后，中间的线圈不是太紧的话，我们可以用力的拉紧，用力的在这个出现的这个位置用指甲扒住，然后用力的收缩，往右拉，中间就会变得很紧。好，这样子呢，我们一个小圆球就编织完成了。我们需要编织这个，一共要编织8个。我们编织完成之后，看一下这两个线头怎么处理。如果说家里有胶枪胶棒的话，直接用胶枪胶棒在后方涂一点点胶，将它粘住就可以了。如果没有的情况下呢，我们只需要藏这条线，也就是我们最后引拔的这条线。怎么去藏线？藏线方法也非常简单，依旧是利用缝合针，在它旁边这里挑一条线穿过去，然后将它拉下去，就压住一条线就可以了。随便旁边哪里，只要能穿入针，都是可以的。好，穿入到缝合针里，然后将它拉下去，拉一下，然后可以在旁边再穿几次也是可以的哈。线头留的比较短，因为习惯性留短，可以在旁边再压几次也是可以的。压完之后呢就可以了，这两条线就可以放在一边，稍微剪断，但是可以稍微留一点点线头，不要剪得很短，留一点点线头，毕竟它是后面，你留不要超过这个圆的直径就可以了。半径就可以，好，这样留好线头，然后我们最后可以将它缝合在织物上，缝合上去也可以，然后粘贴上去也是可以的，都可以。粘贴的方法非常简单，是需要用到打火机，还有这个胶棒去粘贴就可以了。我们将所有的爪心，这个小爪子上的编织完之后，我们需要编织大的掌心这里位置的这个大的。这个大的起针方法跟这个主体的起针方法有一点类似，拿个线给大家做一个示范。正常的拿线，然后可以用钩针去起针，也可以是直接起针，方法随便自己哈，直接打结处也可以。首先我们需要钩5个锁针，钩针挂线拉出第一针，二、三、四、五。好，我们钩完5个锁针，可以在第一针到数第二针上方做个标记，用针要扣。第一针呢，我们是扣在这个撇掉左侧一条线，我们扣在这里。然后倒数第二针，可以拿个记号扣。倒数第二针也是撇掉左侧一条线，然后扣在这个右侧两条线上。撇掉左侧一条线，扣在右侧。好，然后我们倒回到扣记号扣的这个针目，挑上方一条线入针，勾一个短针。勾完短针之后，第一针上方新手用加药扣做一个标记，然后我们在第二针上方挑一条线，勾一个短针，再下一针挑一条线，勾一个短针。我们这里勾了3个短针，勾完之后，我们在最后一针做标记的这个位置去下加药扣。我们需要在相同的位置里勾出3个短针，相同的这一条线里，第一针，然后再次入针，第二针，再次入针的时候，我们就要将这条线压在右侧，这样我们就反转过来了，勾第三针。三针勾好之后呢，在它旁边中间就相邻一点点的位置，就在它旁边这里，直接穿入进去，也就是在上一排短针的位置入针，勾一个短针，然后在它旁边相邻的位置入针，上一排短针的位置，勾两个短针。好，两个短针勾完之后，我们就是在记号扣的这个位置，取下记号扣，记住位置，它这里会有缝隙，钩针入针，勾两个短针，在最后一针扣记号扣的这个位置勾两个短针。勾完之后呢，可以在最后一针上方做个标记，然后我们找到第一针的位置，让大家做标记第一针的位置，入针挂线拉出来，将第一个线圈拉过第二个线圈，这里拉紧，然后我们第一排就编织结束了，开始编织第二圈。首先勾一个锁针作为它的高度，钩针挂线拉出，然后我们在第一针的这个位置里，就是刚刚引拔的这个针目里再次入针，入针之后钩针上是有一个 V 两条线。挂接下来的两针呢，我们是直接一对一的勾两个短针就可以了。好，到了拐角处，这个拐角处我们一共勾了3针，那在这3针上面，我们每一针里面勾两个短针，第一个针目里勾了两个短针，也就是加针，然后在中间这里第二个针目里依旧是勾两个短针，第三个针目里勾两个短针，这个拐角处就出来了。然后接下来我们需要勾2针短针，一针对应一针勾好。
接下来的两针是一针对一针勾，勾完之后还剩下最后两针，我们在每个针目里勾两个断针，最后一针取下第二扣编织，勾两个短针。好，这圈勾完之后一共是16针，勾完之后我们在最后一针上方用记号扣做个标记，然后找到第一针的位置，让大家做标记的位置入针，挂线拉出来，将第一个线圈直接拉过第二个线圈。这里形成的 V 比较大，但它不代表针数，所以我们要用力的拉紧，将它收缩。好，最后一圈比较简单，第三圈我们直接勾16个短针就可以了，一针对应一针勾。开始之前挂线拉出，勾一个锁针作为高度，然后我们在每一个针目里勾一个短针，完成这一圈的编织。完成之后呢，这个掌心我们就编织结束了。中间的这个缝隙，因为我在拍视频，所以缝隙有点大，这是之前提前勾好的，中间没有什么缝隙，那需要我们起锁针的时候拉紧一点，就会没有缝隙了，大家可以练习一下。将它勾完，好，勾完之后依旧是找到第一针的位置入针，挂线拉出来，将第一个线圈拉过第二个线圈，用力的拉紧，这里我们就结束了。结束之后剪断线，钩针上提，然后在刚刚尾巴的位置反面穿入，将线拉到里面，因为这个是正面，所以我们要将线头藏在里面。藏线的方法跟之前一样，我们可以先穿针再穿线，然后一次性将线拉过去压在上面就可以了，在这旁边挑线，这样挑线挑几根，挑完之后呢，我们将线穿入到缝合针里，因为它是八股，所以它比较散，是正常的啊，穿的时候不太好穿，一次性拉过来之后将多余的线头剪掉，不要，然后中间的这个线头呢直接是剪掉，但是稍微留一点线头放在上方，这不用管它。好，这样的话呢，我们中间这个小掌心也编织完成了，按照这个方法大家去编织好两个。好，都编织完成之后，我们最后就要讲到缝合。缝合方法的话是有两种，第一种的话比较简单一点，大家直接用针线进行缝合就可以了。第二种呢，大家用胶枪胶棒进行粘贴。然后主体的缝合方法也有两种，第一种利用这个缝合针这样去穿线去缝合，第二种呢我们直接利用钩针引拔进行缝合。好，首先我们需要看一下，我们先缝合的时候将13针和13针的这个对在一起，一定要是正面，正面在这里，这边反过来也是正面，它反面都在中间，藏线的部位都在这个中间的位置，然后这两个对在一起都是13针就是对的，因为我们刚好有4支。好，对上了之后呢，我们需要，因为这13针的是大拇指的位置嘛，我们需要是这样子的，就是这边是大拇指的位置，所以它应该是这样子去穿戴的，对吧？然后这个是底片，这个是上面，我们就把它固定在这里。如果说想要缝合的话呢，就需要穿这个颜色的线，取一点线，大家可以将线剪断，取四十厘米左右。剪断之后呢，将这个线分股，它是有好几股组成的，我们将它分股，分成两股或者三股，我们进行缝合会好一点，因为它少一点，就这样拉开就可以了。拉开之后穿入到缝合针里。然后这边呢打一个结，打完结的地方用剪刀将多余的线剪掉，不要。我们先找好位置，找好位置之后，我们先在这个上方挑里面的这一条线拉出来，然后针穿入到刚刚打结的这两条线的中间拉出，这样我们就固定住了。固定好之后找准位置进行缝合，看一下针的位置是在这里，我们就从这里开始缝合就可以了。先把它这个位置摆好，摆好之后针穿到下面去，这样固定了一针，然后在它旁边的位置穿出来，穿出之后呢直接这样穿到里面的这条线，然后在相同的位置再穿下去，它这样就比较无痕的去缝合，只要把位置先找好就可以了。然后在它旁边这里穿出对应的这个锁针，我们挑里面的这一条线，然后在刚刚的位置穿下去，好，这样缝合。看一下下一针的位置，从这里看下一针的位置大概在这里，穿过去之后你就可以找到下一针的位置在这里了，然后从这里穿过去，然后在正面
挑一条线，在相同的位置穿下去。看一下，我们这样就缝合的比较紧。我们按照这个方法，我们将它缝合完一圈，最后教大家收口。收口的方法很简单，假设我这里就已经缝合到最后了，我们怎么去收口呢？直接我们在反面挑一条线，然后用这根线在针上绕一圈两圈，勒住这里，将针拉出，防止它打结。这两条线一定要是顺的啊，防止它中间有结。拉紧，拉紧之后，这里我们就可以直接剪断，或者我们在白色的底下藏绕两针，这样绕一下，然后再将线剪断，它就没有线头跑出来。这就是断线的方法和缝合的方法。按照这个方法，我们将所有的小配件，然后还有这个掌心都缝合上去。好，缝合好之后，我们最后再来缝合主体。如果说大家不喜欢缝合，有胶枪胶棒的话，直接粘贴就可以。使用胶枪胶棒粘贴的时候呢，要注意胶不能外露，外露的话就不会很好看，是可以清洗的哈，但是胶不要外露出来，我们胶是要涂在这里面的。然后涂在这里的位置的时候，胶要怎么涂？不要涂在最外面一层哈，一定要涂在靠近中间，然后这一圈涂一下，靠近中间的位置，就是三分。看，涂完之后要迅速的将它找准位置粘贴上去，粘贴的时候多按压几秒钟，然后它就可以完全干透了。没有胶，没有那个的话，就直接用打火机烧胶。烧的过程中，我要跟大家说一下注意事项。要烧胶去粘贴的话呢，我们需要注意的是，烧的过程中不能超过五秒钟，也就烧个两三秒钟，然后涂抹一点点胶，迅速粘贴，一定要迅速粘贴啊！因为你慢了之后呢，它就很容易干掉了，所以你一定要速度一点，然后粘贴上去。另外还有就是，这个胶在燃烧完了之后，不要触碰到手，触碰到手之后非常非常的烫手，所以千万要避免，要注意到手，先找好位置，然后我们这样去拿，这样去拿好，拿好之后，然后烧胶，一、二、三，三秒钟之后呢，直接在中间涂抹上，然后迅速的将它粘贴上去，按压紧，一定要迅速。这样呢我们就固定住了。如果说旁边还有一点点不是固定的太死，可以将它掰开，然后继续烧胶，一二三，就是两三秒钟的事情，然后涂一点点，然后按压住，千万不要让它外露出来，外露出来比较难看，可以用大拇指的指甲盖这样弄一下就会好看一点。好，这就是没有胶枪胶棒的使用方法，然后三种方法都教给大家了，大家觉得哪种方法方便就用哪种方法去将它粘贴好。所有的都粘好之后呢，我们要最后一步，最后一步我们就是将它这样缝合在一起。那最实用的方法就是用钩针，因为用那个缝合针缝合的话不是太方便，总是要打结处理，太麻烦了，所以大家尽量的是看好我用这个钩针是怎么弄的。然后我们先这样对折好，找到位置，这边是十二针短针，我们可以从它的正面这里，这个之前有做胶扣，有教大家首尾做胶扣，就是结束的时候首尾有做胶扣的是吧，大家有做胶扣的或者直接用这根线做记号，在每一个首尾结束的时候取一点线，将它挂在最后一针上也是可以的，然后这样对折上。首先我们就是要找到这针，就是这个长针猫爪第一针长针对应的第一个长针的位置，然后我们要把这针确定好。如果说没有做记号的话，我们就先把这针先确定好，拿一条线出来，这个线是万能的哈，可以当做标记用，都是很好用的。先将这个做个标记，那这里呢就是我们爪子长针第一针的位置。然后做好标记之后，我们就这样一对一的往下数，一这样一针对应一针这样往下去数。因为这边做胶扣，让大家做标记十三针的这里呢，我们先不要缝合，先从这边这一侧开始去缝合，然后往下数，因为这里一共有十二针，这是侧边嘛，这是这边一共有十二针，所以这个长针不算针数。我们往下数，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这十二针，也就是我们结束的这个位置。这个十二针，然后对应对面的这个十二针，这个就是，然后我们往下再数一针，这边也是往下再数一针，挑里面的一条线。这边也是挑里面，这边也是靠近，这边挑的是靠近里面的这一根，这边挑的也是靠近中间的这一根，然后钩针上挑两根线，前提前面一定要是数的是对称的啊，针数一定要是对称的。挑完之后呢，我拿出我们主体颜色的线出来进行引拔合并在一起，啊，这里就可以不用了。这样拿好之后，钩针挂线拉出来，
直接挂线带出来，带出来之后呢，我们就在下一针里，在下一针里挑里面的一条线，然后这边也是下一针里挑里面的一条线。它这里有引拔针，这个引拔针是不算针数的，所以大家跳过这个引拔针，挑里面这一条线，挂线拉出来，然后拉出之后直接将第一个线圈拉过第二个线圈，这就是引拔针。然后继续我们按照这个引拔针的方法将它缝合上，下一针里挑里面一条线，中间的对面也挑靠近中间的这一条线，挂线拉出，然后将第一个线圈拉过第二个线圈，好，第二针就完成了。继续下一针里挑中间对应挂线拉出，然后这个后方的线圈不要太紧，因为太紧的话它这里引拔就会比较紧，织物它就会缩在一起，所以你钩针后方的这条线一定不要太紧了，挂线拉出来，紧的话它这个辫子就会变得非常的小，这里就会非常的挤。我们直接引拔，一针对应一针，只挑里面的一条线就可以了，将它引拔上。因为每一片它的针数都是完全相同的，所以不会有偏差。如果说你真的是勾了错了一针两针，你不想拆掉的话也是可以的，嫌麻烦不拆掉也是可以的。这里看一下长针，好，我们到了这一边的是这边到十二针长针中长针，这里我都引拔完了之后需要引拔这里。那它在引拔这个是小拇指吗？这个是小拇指，在引拔的时候大家可以上手试一试，这样上手试一试，因为小拇指很细，所以我们可以再往上引拔三针，在这个长针七针长针上再往上引拔两针到三针的样子，它就没有具体的针数了哈，就是完全是差不多的就可以了。一二三，好，引拔三针，这样它就竖着直接上来，这个中间这个缝隙就是小拇指的缝隙是完全够用的。完成之后呢，我们需要将这个每一个指甲中间要引拔，对不对？所以我们直接看一下，完成之后我们直接在后片上，直接在后片上挑一条线引拔，直接跳过前面的，这样它就不会粘在一起，然后挑一条线引拔，三四，然后最后我们挑到中间这里，我们是勾的短针上方的整 V 这里的时候，因为它很明显这个是七个长针，这里是七个长针，那这中间这一针肯定是一个短针了。然后我们在中间这里引拔，引拔完了之后将线圈拉大一点，然后我们再找到前面这个中间的这个位置，大家看中间一扒开就知道中间的位置是在这里，然后我们挑里面一根线挂住之前的这条线，挂紧，然后将它直接拉到前面来，看一下，拉一根线可能不太好，我们直接穿入整个短针的下方吧，然后将它拉出来，这样子好一点。前面是直接穿入一个短针的下上方，然后拉出来。好，拉出之后呢，我们中间就缝合好一个小指了，然后直接到这个对面来引拔。第一针，二、三、四、五、六、七，好，七个就是我们的。这个七个长针上方对应的七个，然后到这个中间的这个位置的时候直接挑整个辫子吧，引拔，然后在这个正面找到短针的位置，扒开找到短针的位置入针，整个辫子将它挂出来，挂出之后就可以在这个下一针长针里面挑一根线引拔，然后二三四五六七，看一下它这个中间都已经合上了，我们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合上之后，我们就可以穿入手指，穿多了穿入手指测试一下，看一下合不合适，不合如果说不合适的话大家可以自己去调整一下，合适的话是刚刚好的，基本上都是合适的。又到了中间的位置，在整个 V 的下方入针，挂线拉出，引拔，然后找到这边拉大，找到短针的位置，将线挂到前面来，然后在对面这里引拔七针，一二，不用引拔七针了，因为这边是食指的位置，也不三四，引拔五针，五
大家穿个手指试一下，186针吧，186针是刚好合适的。好，186针之后呢，这是在第六个上面，这在第五针上面的。然后你看一下这个对应的位置，也就是数这边的 V， 从最后扣交扣第一针这里往上数，数一下对称的位置，它出针的这个缝隙，找到对称的位置，将它拉线过来。然后接着我们往下走引拔，一定要数准对称的位置哈。交扣只有五颗，不够的情况下，大家就按照之前的方法用线去固定就可以了。好了，然后先找位置，我都得找一会儿。其实找这个长针是比较好找的，直接找它是在第几个长针上，第二个长针上，然后将它拉出来。拉出之后，接下来依旧是要引拔，我们要往下引拔1、2、3，大概4针，挑一条线，1、2、3、4，记得对比一下手哈，因为每个人手不一样，所以你要对比一下四针它的位置是在这里，你看一下你的位置是不是在这里，每个人都不一样，所以你要看一下。如果说四针这样空的比较多一点的话，可以再引拔一针，引拔5针都是可以的。我觉得可以的话就这样也是可以的哈。引拔4针，然后我们再往下顺着留出大拇指的缝隙看一下，勾哪个手指就这样直接套上，留出大拇指缝隙就只引拔一边，1、2、3、4、5，看一下5针可不可以。这真的是要慢慢的去调整，因为每个人手劲不一样，勾出来就必须得自己试戴着去调整。7，好，这里是7针，是差不多刚刚好的。然后对应的，我们这边，这里我们引拔7针，这边我们要空7针出来，找到这边对应的点。我先找一下点，第三个上。我将线拉出来，找到点之后，你看一下它就是平整的，然后将其他的最后引拔上，引拔的时候最后试戴一下 ，OK 就可以结束了。我们将它引拔到最下面，再往这里，如果说引拔到这里结束的话，它这个口子会有点难看，我们可以往下面再引拔一针。结束之后挂线拉出来，然后直接断线，钩针上提，将线拉紧。这里的线头怎么去藏？藏线方法依旧是相同的，需要利用到缝合针，或者家里有小的胶扣，小的那个钩针，用细一点的钩针也是可以的。用钩针的话会比较方便一点，用钩针就直接这样挑线之后挂线，将它拉出来，会比较方便一点。利用缝合针还要穿线，太麻烦。我一般的话藏线基本都是靠这个钩针，将多余的线头剪掉，然后按照同样的方法，或者大家用缝一针去藏线是可以的。缝一针藏线就是先将针穿好，穿的正面看不到针就是对的，然后穿线，一次性拉过去，平拉一下，将多余的线头剪掉。按照同样的方法，我们将这个拐角的线头也给它处理一下，然后我们整个这个就编织完成了。